好，中秋节就快要到了，时令水果文旦。除了仙石产区瑞穗乡农会在21号透过食农教育，邀请了讲师教大家以文旦柚果肉以及果皮制作柚花茶甜汤、柚子蜂蜜果冻条等养生的甜点，简单健康又好吃，学员们学得不亦乐乎。学员们小心翼翼的搅拌，加了蜂蜜、柚子糖浆的开水后，再加入泡软的吉利丁片，搅拌均匀。接着过筛到平板中，冷藏1个小时。酸甜 Q 弹的柚子蜂蜜果冻条就完成了。还不止这一道，在讲师的示范教学下，运用了文旦柚果肉果皮搭配蜂蜜、新鲜银耳、干燥枸杞等食材，带领学员制作银耳柚子甜汤、柚皮糖以及文旦柚果酱等等，做法简单，好吃又健康，学员们学习兴致高昂。做成果冻，做成那个果酱，果冻，果酱果冻都有。做果酱啊，哦，做柚花茶，有时候就是要做一些我们要做的类似像果冻，或者是美食。正值瑞穗文旦柚产季，瑞穗乡农会除了赶着文旦柚的产销工作，也不忘以文旦柚农产推动食农教育。今天邀请专业讲师教导文旦柚养生甜汤料理，新鲜吃法，多变口味，更能够呈现出文旦柚丰美健康的滋味。想要吃的时候拿出来吃，或者是说我今天有做柚子果酱，我想要增加更浓郁的柚子风味，也加一点下去去冲热茶，它就也是一个更浓郁的柚子茶的风味。我们制作的柚皮糖，它毕竟会有很多的糖浆在里面，那我们可以拿来做第二样东西，那就是我们的柚子果冻。中秋节快到了，时令水果文旦柚除了鲜食，学员们也透过了这一堂食农教育，学习文旦柚简单加工料理，也吃出了文旦柚果品的新高度。记者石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